杂役，本少爷花钱雇你，是让你当肉盾探路的，不是让你趴在地上捡垃圾的。好嘞，赵少爷，您往后稍稍，前面的机关血脏别溅到您的法衫上。祖宗，别傻了，看完这单我就能还上了。今天就是阎王爷挡道，也休想拦着我搞钱。感谢杂役培训第一课机关学基础，感谢第二课如何找最近的狗洞。感谢老祖宗保佑，又熬死一个老板，抚恤金归我了。嘿嘿，这个月的房贷有着落啦。丁，尊贵的记名弟子李平安，您好，您签订的翠微峰一室一厅洞府灵器，本月应还本息合计30块中品灵石。我不听，工资还没发呢。友情提示，距最后还款期限还剩3个时辰，若逾期将强行拔除您的洞府居灵阵，并将您的母亲强制分流至灵兽园，给铁甲须鸟产一辈子屎。对啦，刚才那段威胁是录音哦。功德阁全体祝您还款愉快。30块中品灵石，我拿命探路，底薪才半块，你们修的不是长生道，修的是房贷法吧？不行，我娘腰不好，绝不能去铲屎。赵少爷，对不住了，这把破铜烂铁拿去回炉，好歹能花2两灵砂碎银子。1万年了，本座这把屠神灭魔的上古魔变终于重见天日了。小子，跪下，本座赐你。什么破剑还漏风，吵死了！这得扣半两灵砂的水机费。不，你个庶子，放开本座，我要杀了你！别吵，放本座出来！我在算账，夜明珠顶多值5块灵石，这把破剑2两灵砂，离30块还差得远。赵少爷身上应该还有值钱的东西，储物袋，还有那靴子是灵蚕丝的。小子，你要搜尸，有点意思，老夫开始欣赏你了。别说话，尸体附近肯定还有机关。刚才触发了3号阵法，按秘境机关学第7章，这种阵法有3轮，2轮已经射完了。临时抱佛脚。还有第4轮，书上没说啊！欠本座一条命，记账上了。地宫有机关触发记录，都给我搜仔细了。擅闯秘境者，格杀勿拦。完了！要是被抓到，偷盗同门遗物，轻则逐出师门，重则废掉修为。装死。2个死人，这个是被万箭穿心的，是内门的赵少爷。那个灰衣的是谁？也是个死人，衣服上全是灰，估计是杂役。我还没死。你是谁？为什么在这里？赵少爷怎么死的？回大人，我是功德阁后勤处派来的秘境深度清洁工。赵少爷不慎触发机关，英勇牺牲。我正在回收遗物，准备交还家属。深度清洁？我怎么没听过这个部门？新成立的，外包编制。您看，这是工作证。行了，赶紧弄完滚蛋！地宫马上要封锁了。剑老，你这伪造文尸的手艺太绝了。雕虫小技，当年道王连天地的圣旨都能伪造，这点算什么？不过小子，你撒谎的时候脸不红心不跳，是块好料。2只靴子，一个储物袋，一把破剑，离30块还差得远。明天去典当行碰碰运气。有意思的小子。下一个，掌柜的，上等古剑一把，您给长长眼。这破铜烂铁，铁质已朽，灵性全无，刃口崩了3处，倒贴2块灵石垃圾处理费，我都嫌占地方。
掌柜的，您再仔细看看，这可是从藏神渊地宫挖出来的，少说也有几千年历史。几千年，那更不值钱了。古董件要有铭文，有禁制，有器灵残魂，你这个就是块废铁。放肆！本座乃上古10大魔兵之首，当年先帝跪求本座出鞘，这个尖嘴猴腮的东西，竟敢说本座是废铁！小声点儿，被发现了还得交器灵登记税。你在跟谁说话？没有，我在自言自语。那什么，掌柜的，您给估个熔铁价，这分量少说能打2口腿锅。庶子，你敢把本座打成铁锅？熔铁价半块灵石，要卖就卖，不卖拿走。下一个。等等，小子你别冲动，铁锅才值几个钱。那你说你能值什么钱？老夫能寻宝，方圆百里的灵石灵药矿脉，老夫闭着眼都能嗅出来。还有那些妖兽的习性，什么时候睡觉，什么时候外出，老夫一清二楚。你留着我，比熔铁锅划算10000倍。你刚才怎么不说？本座堂堂上古魔兵，给人当寻宝雷达，这不是有点掉价吗？行，我姑且信你一次。你带路，我执行。搞到的灵石3-7分成。我7你3，倒也不是不行。你3，我7，税后。什么？老夫出核心技术就分3成，还税后？我出体力，我出风险，我出那个被妖兽追的肉身，你负责叨叨，3成不少了。再说你寄宿在我剑上，这叫房租。你比功德阁的前8皮还狠，劳务办钱。老夫堂堂上古魔兵，跟你签劳务办钱合同，这传出去，老夫在3界的脸往哪儿搁？那加一条，甲方有权随时将乙方剑老融为铁锅，签字吧。你这叫合同，你这叫霸王条款。那你说你有什么要求？第一，分成改4-6，你6我4。第二，每月给老夫2块灵石作为魂力补充，不然老夫没力气寻宝。第三，不准再提铁锅的事儿。第1条3-7不变。第2条灵石可以给你吃，但要从你的分成里扣。第3条看心情。成交。好了，剑老板，第1单生意离机制池还有2个时辰，咱们得在这2个时辰里搞到21块灵石。小子，你知道老夫为什么愿意跟你合作吗？因为我威胁要把你融了？不是，是因为你刚才在典当行明明可以把老夫卖了半块灵石，但你没有，你宁愿熔铁锅，铁锅也卖不了几个钱。你不是贪婪，你是被逼到绝路了。彼此，你也是被关了1万年，好不容易出来的。往哪儿走？左前方300步有株300年份的巨灵草，不过那底下住着一窝铁甲蚁，现在是未时3刻，以后午觉正懵，动作轻他们听不见。感谢打工蚁守护这株灵草，都不容易。灵草入袋后先别急，右方3至，枯树根下有一株半生的灵茸草，比巨灵草值钱。怎么样，老夫没说大话吧？这才1个时辰的收成，跟着本座干，还清洞府袋指日可待。还有1个时辰，还差13块，下一站去哪儿？后山禁地，那里有真正的宝贝，不过有守卫。哟，平安回来啦！听说你今天去了秘境，东西交出来，例行检查。王管事，这都是我自己捡的破烂，不值钱。您看我这洞府袋还差20多块灵石呢。破烂，这颗夜明珠品相不错嘛，成功了。巨灵草也成功，你一个小小的杂役，哪配用这么好的东西？那是我的，是我拿命换来的。小子，冷静。老夫刚才用神识扫了他全身，他怀里不止你的夜明珠，还有3颗内门弟子专用的巨型丹，那是违禁品。外门管事私藏内门丹药，按宗门律法可以逐出师门。确定？确定。还有，他腰带里藏着一本账本，应该是他刻扣杂役薪水的记录。你要是想搞他，现在是最好时机。王管事，您怀里那3颗巨灵丹是哪儿来的？胡说八道！什么巨灵丹？我亲眼看到的，3颗
紫色，上面刻着内门2个字。您一个外门管事，为什么会有内门弟子的丹药？是偷的还是挪用的？聚灵丹，那不是内门天才才能领的吗？王管事怎么会有？大家看，这是王管事的私人账本，上面记着他克扣咱们杂役薪水的每一笔记录。上个月咱们加班补贴去哪儿了？全进了他的口袋。我说上个月怎么只发了半块零食？原来是他在搞鬼！你诬陷，那个账本是假的。李平安，你一个欠债不还的杂役，有什么资格指控我？信不信我现在就上报功德阁，今晚就收你的洞府？王管事，根据宗门律法第327条，凡有贪污、克扣、私藏违禁物品者，不论品级，任何弟子均有举报。再根据律法第603条，举报属实者有权获得被举报者罚没财产的10%作为奖励。您现在如果把夜明珠和聚灵草还给我，再按规矩赔我一笔精神损失费，我可以不把这事儿捅到执法堂，否则咱们执法堂见。执法堂！夜明珠还你，聚灵丹给你2颗，另外这袋里有10块零食，给我滚远点，别再让我看到你。还有账本上克扣杂役们的薪水，麻烦王管善明天之前如数补发，不然这账本我会呈操执法庭。夜明珠1颗，聚灵丹2颗，零食10块，加上之前的灵草粒30块，只差5块了。小子，你刚才那顿操作有老夫当年的风范。多亏你提醒，3成花红，值吧？这些加起来29块，还差1块。假设这次能还清30块，但我月薪半块零食，每月吃饭花掉2块，还要给娘买药花掉1块，也就是说每个月净亏2块半。下次的30块我又拿什么还？我算了一晚上，就算这次还清了，按正常打工，下个月的房贷还是还不上。按这个进度，不吃不喝，大概10年能彻底还清。10年？就你这每个月半块零食的薪水，你算漏了通货膨胀，10年后30块可能变成300块。别说了，让我静一静。小子，老夫笑你没出息，不是笑你穷。你是杂役没错，但你有什么？你有老夫，老夫有经验，你有胆量，2个加在一起，还愁搞不到钱？你有什么发财的路子？后山禁地有一株涨停草。涨停草？那是什么？宗禁地里最值钱的灵草，一株成熟的涨停草能顶3年工钱。它只在月圆之夜成熟，摘下来必须在半个时辰内用玉盒封存，否则灵力全失。你怎么知道这么清楚？这个嘛，1万年前，老夫前任主人曾经为了偷这株草，在禁洞里蹲了3个月，最后草是偷到了，人也被抓了，被罚在戒律堂扫了10年地。禁地守卫禁止巡逻，被抓到会怎样？擅闯禁地，轻则废掉修为，逐出师门，重则直接处死。不过那是针对正式弟子，你一个记名杂役，可能连处死的资格都没有，直接发派灵兽员趴屎到死。一边是铲屎到死，一边是还清洞府贷，而且现在已经逾期了，估计到时候窒息也不少，拼了！今晚是月圆吗？你自己看。走。左前方，绕过那只睡觉的银翼白虎，右转，穿过灵泉瀑布，正庭草就在瀑布后面的山洞里。感谢杂役培训第3课大工人前行法，第一要义，妖兽吃饱了就不会动。阴暗地龙，剑老，这是什么？禁地守护手之一，视力极差，但对移动的物体极其敏感。你现在千万别动。它只对活物气息敏感。你刚才穿过瀑布，身上全是水汽，暂时盖住了你的味道。等水干了，你就变成点心了。感谢杂役培训第3课补充脚艺，打工人前行术进阶篇，利用环境遮蔽气息，水能盖味儿，泥能降温，石头能藏身形。
见我了。水的寒气盖住了你的体温，现在他只能听到声音，别说话，慢慢过去。到手了，走。别去，他会在水面上找。小子，还能坚持多久？活下来了！剑老，咱们发了3年工钱啊，回去就能还清房贷，还能剩下点给我娘买药。这是怎么回事？守卫呢？禁地大门只有在子时到丑时之间开启。你进来的时候是亥时末，现在已经是丑时1刻了。下一次开门是明天子时。也就是说，我得在这个禁地里跟那些妖兽待上1整天。不止，明天是宗门阅查日，到时候会有执事来禁地清点灵草。如果发现你和张庭草同时消失，擅闯禁地、盗窃顶级灵草、毁坏宗门财产，3条罪加起来，够你死3次。那就只能在这里活到明天子时了。小子，今晚老夫教你真正的本事。禁地分为3层，外圈是低阶妖兽的地盘，铁甲蚁、剑齿兔、毒物蟾蜍；中圈是中阶，银翼白虎、赤焰蟒、金翅雕；内圈就是刚才那个山洞附近，是高阶妖兽的领地。种庭草就在内圈边缘。外圈相对安全，但离大门最近，容易被执事发现。内圈最危险，但没人敢进去搜，所以藏在内圈，躲在高阶妖兽的地盘上。明天执事来了也不敢进去搜。问题是，你得先活过今晚。小子，你之前靠钻狗洞、装死、打闷棍混到现在，那叫机灵，不叫本事。今晚老夫教你一剑，只一剑，你能学会就能在这里活到天亮，学不会，咱俩一起交代在这儿。什么剑？这一剑是老夫1万年前在魔界深渊里悟出来的，它不是用来杀人的，是用来活命的。此剑不在速度，在角度。妖兽的攻击有盲区，银桃地龙的盲区在腹部左侧3尺，银翼白虎的盲区在右前爪后方。所有活物都有盲区，找到它，然后站在那里。你怎么知道每种妖兽的盲区？1万年，被关在剑里1万年，没别的事儿可做，只能观察，观察每一个靠近这把剑的生物，人、妖、魔、仙。看得多了就知道了。这东西的盲区在哪儿？铁骨獠蛛低头冲锋时，头顶正上方是盲区，他撞过来的时候跳起来踩他脑袋，翻到后面去，但动作要快。他没撞到我。你刚才用的不是盲区，是银翼白虎的盲区。你用错了妖兽，但位置站对了，因为铁骨狼蛛和银翼白虎的冲锋轨迹是同一套。所以不是在躲，是在算他冲过来的角度、速度、习惯性动作，然后提前站到一个他撞不到的位置。悟性不错，当年道珠学这一手花了3天，你花了半炷香。不过别得意，铁骨獠蛛是外圈最笨的妖兽，中圈和内圈的那些可没这么好对付。那就一个一个来吧，今晚把禁地的妖兽都撸一遍。天亮了，你活下来了。是啊，活下来了。好
好戏才刚开始。例行阅查，暗测清点，1株都不能少。先从外权开始。外权巨灵草14株，与上月持平。铁骨疗猪，昨晚好像受了惊吓，躲在窝里不肯出来。涨停草的信号消失了，进洞查看。草被摘了，有人闯禁地。禁地出事了！涨停草，谁这么大胆子？封锁禁地所有出口，地毯式搜索，偷草的人应该还在里面。罗盘调到活人探测模式。他们的罗盘能探测活人灵力，但你身上没有灵力，你是杂役，修为太低了，他们扫不到你。但你要是动起来，罗盘会显示异常移动。感谢杂役没有修为，第一次觉得当废物也是好事。这边没有。在那边，追！大门出不去了，还有别的出口吗？禁地是死地，只有一个出口。不过死人不需要出口。什么意思？禁地为什么叫禁地？不光是里面有妖兽灵草，还因为它是一个废弃的古战场。1万年前，这里是修仙者和魔族的决战地，地下有密道。当年道王能偷完草被抓又逃出来，走的不是门，是密道。密道在哪儿？就在你昨晚摘草的山洞最深处。瀑布后面石壁有裂缝，不过3名执事正在那边搜查。你要回去？不去也得去，总比在这等死强。这里面好深，通向哪儿？通向宗门地下，具体哪个位置，老夫也说不准。1万年了，地形可能会变。这是什么地方？这是灵力核心，不是天然的，是人造的。有人在用这个阵法从地面吸收灵力。小子，你误打误撞找到了宗门最大的秘密。这些灵石是从哪儿来的？从上面，从那些弟子身上。你看这根最粗的金线，来自功德阁方向，那不是灵力，是被吸上来的修为。所以，宗门发给弟子的灵石，其实是从弟子自己身上抽来的。不是灵石，这个阵法抽取的灵力总量远远大于他还回去的灵石数量，中间的差额全进了某个人的口袋。我们杂役拿命换灵石，内门弟子拿修为换灵石，而钱长老什么都不用付出，躺在这里等灵石掉进他口袋。这里有没有其他出口？看这幅画，密道出口在一座塔下面。什么塔？宗门里只有一座塔，功德阁的镇妖塔，就在功德阁后院。所以我要从钱长老的后院钻出来。裂缝里有脚印，偷草的人从密道跑了。追！密道只有一条路，尽头是功德阁。通知钱长老封锁镇妖塔出口。钱长老，这么快就知道是我了？他不知道是你，
但不管是谁偷了涨停草，又发现了这个地下阵法，钱长老绝不会让这个人活着走出密道。不管你是谁，自己走出来，本座可以给你留个全尸。钱老，怎么办？老夫有一个办法，但需要你配合，装死。这是当年道王的绝学替身术，用灵力凝聚一个假人替身，冲出去吸引火力，你趁机从另一个方向跑。但这个术有个缺点，替身只能维持10息。10息够我跑多远了？功德阁后院到侧门正常要20息，但如果你翻墙，10息够。干吧！替身术有意思，给我全宗搜，包括所有杂役的洞府，一个都别漏。还活着？涨停草够你还洞府带了，地下的事就当没看见吧。我能当没看见，但那个阵法还在继续吸。活下来了，活下来了，活下来了！老夫说过，跟着本座死不了。3年工钱，问题是这草怎么卖？去功德阁正规渠道，那里全是钱长老的人。我刚从禁地出来，禁地就丢了涨停草，这不是自投罗网？功德阁当然不能去，宗门弟子平时都会私下交易。而且形成了成熟的市场，也对你只是一个杂役接触不到这些，高级货找内门弟子就行。找谁？内门弟子我一个都不认识，而且涨停草这东西太扎眼了，谁买谁就是偷草的同伙，谁敢接？宗门里有一个地方，黑市，就在杂役区和外门交界处的废弃丹房地下，那里不问来路，只看成色。老夫当年跟道王去过一次，虽然是1万年前，但那个地方据老夫观察还在营业。你怎么知道还在营业？昨晚在禁地，你被执事追的时候，老夫注意到有几个杂用在鬼鬼祟祟地往那边搬东西，所以黑市不会消失，只要有需求。那就去黑市，不过怎么进去？生面孔，谁介绍来的？自己来的。听说这里收东西不问来路。进门左拐下楼梯，规矩3条：不问卖家名，不记交易账，出门不认货，出事了自己扛，跟这里没关系。卖什么？涨停草，昨晚刚摘的。你疯了！禁地今晚刚全宗戒严，你就拿涨停草出来卖？你就说收不收？涨停草市价300块中品灵石，但你这个禁地失窃品，风险自驾，我只能出150块。300块，1块不能少。你不收，我去找别人。等等，200，不能再多了。万一钱长老查到我头上，我这摊子都得关门。220，他的底线是220。老夫看到他刚才咽了口唾沫，那是紧张，不是嫌贵。220块，成交。我立刻走人，以后不再来。不成交，我这就走。成交。30块还房贷，剩下的190块，给我娘买最好的药，再给洞府添一张新床，剩下的存起来，以后再也不去秘境了，找个清闲的差事，躺平。小子，别高兴太早。你昨晚在地下看到了那个西灵阵，而且还拿走了上庭草，所以钱长老不会善罢甘休的。我知道，但先把房贷还了，剩下的再做打算。王管事，听说李平安那小子搞来一大笔灵石，昨天有人看见他在废弃丹房那边的黑市还行了好多笔交易。
这小子走了什么运？上次让他在众人面前下不来台，这口气不出，我这管事还怎么当？去查他这几天去了哪儿，见了谁，给我找出他的把柄。我不信一个小杂役能凭空变出那么多灵石。平安啊，这几天发了财了，听说你日子过得不错，大家都是老相识了，把你的发财路子分享分享。我就是捡了点破烂，不值一提。破烂？你这话骗3岁小孩呢？平安，咱们都是一个片区混的，你把你那个寻宝的方法告诉我，不管是地图也好，诀窍也好，交出来，以后你的杂役任务减半，我还可以给你申请外门待遇。王管事说笑了，他上次吃了亏，这次学聪明了，硬抢不行，该立诱了，将计就计。这个嘛，王管事，不是我不愿意分享，实在是这个东西太深奥了，一般人看不懂。没关系，本管事悟性高。王管事，这可是我家传的宝贝《太古御兽真经》，上面记载了如何驯服妖兽、如何寻找灵兽巢穴的秘诀。我就是靠着它，才找到了妖兽森林里的宝贝。太古御兽，这真的是上古秘籍，千真万确。不过修炼此功需要极高的悟性，一般人练不了。王管事，您天资聪颖，应该没问题。母猪产后需补充精饲料，每天3次，每次半桶。王管事，你还好吗？别打扰本座修行，本座马上就要领悟太古御兽的至高境界啦！完了，管事练废了。知识大人，李平安这个骗子，他给了我一本假的功法秘籍，害我修炼走火入魔，我要告他欺诈。假秘籍，有证据吗？这就是证据，上面还写着太古御兽真机。这上面写的是母猪产后护理。知识大人，他亲口跟我说这是太古御兽真经，这不是欺诈是什么？根据宗门律法第481条，欺诈罪的认定需要有明确的经济损失。请问王管事，您为了这本秘经付了多少钱？我没付钱。执事大人，我没收钱。他说我骗他，但我骗了他什么？他自己把母猪护理当真经练，跟我有什么关系？本案驳回，散了吧。下次想搞我，先多读点书。李平安，你等着！钱长老，弟子有重要情报，有个杂役，他的灵石来路不正。进来说话。李平安1没修为，2没背景，怎么可能突然拿出那么多灵石？弟子怀疑他跟禁地失窃案有关。李平安，就是那个天天被功德阁催债的杂役？就是他。长老，不如直接抓起来审。不急，按律法来，给他设个局，让他自己跳进去，省得落人口实。翻倍，一天本来就干不完，这怎么活？冲我来的，全杂役去陪绑。都别发牢骚了。李平安，你的任务是去灵兽园给铁甲犀牛清理兽奖，今天清理不完，别想回来。剑老，你觉得他们会怎么整我？太明显了，这兽廊旁边是灵兽园的药材仓库，里面全是值钱的灵药，让你在这儿干活不出事儿才怪。执法师兄，我举报李平安在灵兽园干活期间偷盗药材仓库。有人举报，按规矩我们要搜查，把你的储物袋打开。没有，他肯定藏在身上了，搜身。找到了，3株赤阳草，仓库里刚丢的。那不是我的，是有人塞进来的。赃物都在你身上了，还狡辩？
按宗门律法，偷盗药材，轻则杖责50，重则逐出师门，带走。李平安，赃物在你身上被发现，人证物证俱全，你有什么话说？宗门律法有一条万年没人用过的漏洞，第666条，关于栽赃的举证责任倒置，你知道在哪页吧？根据宗门律法第666条，凡告发他人偷盗者，若赃物在被告身上发现，而被告否认，则原告须举证赃物确是被告所取，若无法举证，原告反作其罪。王管事，您说我偷了赤阳草，请问您亲眼看到我进仓库了吗？有证人吗？有执法记录吗？律法确有此条。王管事，你有证人证明李平安进入仓库吗？我没亲眼看到，但东西在他身上。执事大人，既然王管事无法举证，按律法第666条，他反作其罪。栽赃诬告者应赔偿被告精神损失费，并承担诬告罪责。王管事违反腊法第666条，诬告罪名成立，赔偿李平安零食30块，停职反省1个月，带下去。李平安，你等着，钱长老不会放过你的。他说的对，这次是王管事，下次可能是更厉害的人。你那张律法漏洞的牌打不了几次了。我知道，在那之前，先把房贷还了。30克，正好。平安哥，去哪儿啊？是去还贷吧？早就听说你要还清了，恭喜恭喜！紧张，比摘涨停草还紧张。我来还崔维峰一室一厅的洞府贷，30块中品灵石。李平安，是我，30块，您点点。你等一下，我去查一下你的账户最新的情况。不对劲，还个房贷用得着查这么久？李平安，久仰久仰。钱长老，弟子来还房贷30块灵石。钱长老，这个数字在涨。没错，30块是昨天的价。宗门宣布今日起实施灵气税改革，加上计价金、管理费、通货膨胀调节系数，你要还60块。昨天30，今天60，明天呢？看情况，也许120，也许更多。你应该庆幸，至少现在你还能还。长老，这买卖不是这么做的。小子，你想干什么？换个思路。 60块，你有190块存款，还得起。但你说的对，明天可能是120。那个钱长老是在用印钞机抢劫全宗门，常规打工还不清了，偷灵草也还不清了。就算把床底下那200多块全给他，下个月呢？下个月呢？你知道他为什么叫钱守一吗？1万年前。 他管的是魔界的钱库，后来魔族输了大仗，他带着魔界的财政经验跳槽到修仙宗门，功德阁就是他一手建起来的。所以他的本事就是让灵石永远不够。对，印灵石、改利息、通货膨胀、滞纳金、管理费，你挣多少他改多少。这个游戏从一开始就不是让你赢的，是让你永远在还债的路上，永远跑不赢他手里的预算盘。所以我从一开始就不该打工。 核心秘境，老夫差点忘了。按宗门惯例，每3年开启一次的核心秘境，里面全是天材地宝，而且进去的方法不止一种。
不是非要报名。我是杂役，不是内门弟子，怎么杂役进不去，但做生意的能进去。那些内门天才进去试炼，总需要补给、情报、药品。内门弟子进秘境，怕什么？怕陷阱卖地形图，怕妖兽卖迷药，怕受伤卖止血药，怕迷路卖罗盘，怕被同门抢卖防身符。最重要的是情报。老夫去过那个秘境，虽然是几千年前，但秘境的结构没变过。哪条路有陷阱，哪个区域有什么妖兽，哪里藏着最好的灵药，全在老夫脑子里。3天时间，你用口述，我画图，出一份秘境防坑指南，精准到每一步该往哪儿走，再配上迷药和止血药，一套打包卖，定价不要太高，薄利多销。指南20本，迷药30包，止血散30包，成本花了30块灵石，全卖出去的话，至少能赚10倍。这就是空手套白狼，连货都是靠情报换的。站住！闲杂人等不得靠近秘境入口。执事大人，我是后勤处派来的，给考生们送营讲餐。快点送，秘境马上就要关闭了。走过路过别错过啊！秘境地形图、陷阱位置标注、妖兽弱点汇总，你拿命去试，不如拿灵石来买。给我来一份。小子，别光顾着卖货，这秘境深处有刚才功德阁算盘珠子的回响，那个地下阵法在这里也有分支。这地图是真的，我刚才走错一条岔路，差点被暗火陷阱烧成炭。要是早看到这个，打死我也不走那条路。要是什么呀？这是这弟子啊！上弟子啊！告诉指南。防坑指南5块灵石一份，迷药10块一包，止血散8块一包，买全套套餐只要20块，省5块灵石，保你一条命。给我3套，我2个师弟也需要。成本30块，现在已经卖了快200块了。剑老，你的情报太值钱了。这算什么？道王当年在秘境里摆摊儿，卖的东西比你这高级多了。假藏宝图、山寨法宝，还有他自己签名的道王同款夜行衣，这防坑只给你打80分。你是哪个部门的？我没在后勤名单上见过你。大人，我是新来的，顺便卖点杂货补贴家用，绝对不影响考试秩序。他好像见过真正的后勤聘用书，老夫的伪造手艺1万年没更新了，不知道还能不能蒙过去。后勤处的没有资格在秘境里做生意，跟我去一趟考务处登记。不能跑，得想个办法稳住他。大人，天气热，这是一点心意，给您买杯灵茶喝。我小本生意赚个辛苦钱，您通融通融。你那个防坑指南是怎么知道陷阱位置的？每次秘境开启后，都是杂役进去清理残局，哪条路死人多有陷阱都有记录，这是用命换来的数据。行，我不抓你，不过管好你的摊子，别太招摇。还有，秘境深处不要去，那边不是你们这些商艺人能进的地方。他在撒谎，秘境深处有事。又是密道，这个秘境底下到底藏了多少东西？你看石壁上的符文，和禁地地下那个阵法核心上的符文是同一套。钱长老的手从禁地伸到秘境来了。他在秘境里也搞了一个吸灵阵。怎么不跟进去？监考官有令牌，我没有，贸然进去等于送死。先回去把生意办完，今晚再来。晚上监考官也要休息，那时候进去不会有人发现。
平安哥，你刚才去哪儿了？上了个厕所。小子，你想探那个密道？不是为了正义，是为了弄清楚那个算盘珠子到底打了多少年。以旧换新大酬宾，昨天买了指南的，今天凭旧货来换升级版，新增监考官巡逻路线和时间表。给我升级版！昨天那份太有用了，我从3个陷阱边上捡回1条命。为什么他买5块，我买15块？因为您穿的是灵蚕丝法袍，一看就是有钱人。有钱人的命更值钱，当然要收贵一点。这叫差异化定价，市场经济的底层逻辑。就是他，昨天跟着我走了好一段路，我不知道他看到了什么。钱长老交代过，秘境里不能有任何意外因素。如果他有靠近密道的举动，立刻拿下。 2天卖了340块灵石，除去成本30块，净赚310。加上洞府那笔，你现在有将近500块灵石了，还清60块的房贷绰绰有余。还要去探密道吗？不去，我把钱还了，然后继续当杂役。但那个阵法还在吸，秘境这个如果也是吸灵阵，那整个宗门都在给他打工，包括我娘。她现在有灵力了，是不是也被吸了？ 没有令牌，怎么开？令牌是为了方便，任何阵法都有后门。老夫在魔界见过类似的，后门通常设在符文最密集的地方下方3尺，要输入灵力。但你没有灵力，这就有点麻烦了。没有灵力，但我有灵石。1万年了，老夫还是第一次看到有人用灵石开阵门，天才！ 这些灵石全是吸上来的。一看账本，预计本年度灵石产出超额完成宗门指标300%。小子，你现在想干什么？我在想，这些灵石够不够买下整个功德阁？抽空是什么意思？ 这些人可能已经不在了。宗门档案里大概写的是练功走火入魔，或者秘境试炼身亡。整个宗门都在给他一个人打工。这些弟子拼了命来秘境试炼，想采集灵药，提升修为，进入内门核心。他们不知道，自己才是被采集的那一个。你觉得不公平？不是不公平，是可笑。我为了30块灵石钻狗洞、偷灵草、蹲禁地。 钱长老只需要坐在这里，他的算盘自动拨，灵石自动掉，这就是他们说的公平。你想怎么办，小子？你知道这个阵法核心值多少灵石吗？不算堆在下面的这些成品，多少？光是那个核心，由360块极品灵石组成。极品灵石，1块极品灵石等于100块上品灵石，等于1万块中品灵石。360块极品灵石，等于多少套上等洞府？想干票大的吗？把这阵法的核心拔了，够你买下半个宗门。上次禁地那个小型吸灵阵，我拔了之后就惊动了钱长老。这个比那个大3倍，一旦动手，全宗门都会知道。所以要选好时机。秘境试炼还有1天结束，最后1天，所有弟子都在往外走，秘境里最混乱，混乱中没人会注意到阵法变动。趁乱拔了核心，从密道出去，神不知鬼不觉。这算偷吗？不算，偷是从好人手里拿东西，这是黑吃黑。你是在替全宗门讨债，那就干。这个阵法和禁地那个原理一样，一息一存，但多了3道防护禁制。3道禁制会不会和功德阁的防御系统联动？肯定联动，得先切断阵法和功德阁的联系，找到传讯符文，把它封住，再破禁制，再砍主脉。你会画封印符吗？老夫当年给道王画过，能封天地圣旨的那种。好了。这张封印符能封住传讯符文大约10息，10息之内你必须破掉3道禁制，钱长老就知道是你干的。10息够吗？如果是别人不够，但是你
够了！禁地的每一处盲区、禁制死角、妖兽视野破绽，你早已烂熟于心。到时候我会给你加持隐匿气息法术，替你隔绝大半危险。明天傍晚，秘境关闭前1刻钟，所有弟子都在往外撤的时候，动手。紧张，万一失败了怎么办？万一失败，你就说你是我逼的。老夫活了1万年，不怕再被关1万年。你不一样，你还有你娘。不会失败的，我还欠你3成分成呢。帮我带出去，如果我出去了，再还给我。平安哥，你要去哪儿？感觉到了吗？阵法在加速运转，他们在清仓，赶在秘境关闭前尽可能多抽一些。开始吧，动作要快。贴上去之后，实习计时开始。符文被封的瞬间，钱长老那边会收到一个异常提示，但他会以为是常规波动。第一系破第1道禁制在哪儿？第1道禁制，金色纹路交叉处，用剑尖刺3寸神。第2道，左移2步，有一块逆时针旋转的符文，用剑柄敲它。第3道，顶部中心处那颗最大的极品灵石，别碰它，把旁边那颗小的取下来，自动解除防护。就是现在，砍！快装！密道要塌了，快！秘境核心被破坏了，所有人立刻撤离。传送阵只能维持30息。第1次是禁地，第2次是秘境核心。这不是意外，是有人在针对我。属下立刻全宗搜查。搜，每一个杂役，每一个洞府，一个都别漏。藏哪儿？洞府就这么大，一搜就搜到。底下挖，当年道王在每间洞府底下都预留了暗格，这间恰好是他以前住过的。地砖第3块，搬开。这是什么？老夫以为这本书早就烂了，没想到那家伙临走前还留了一本。第1要义，最危险的地方最安全。第2要义，不要把东西藏在你知道的地方。第3要义，如果以上都失败了，就说是我干的，反正他们找不到我。这人还挺讲义气。开门，功德阁搜查。李平安，有人举报你在秘境里贩卖违禁物品，我们要搜查你的洞府。请便。你从秘境带回来的货物呢？剩下没卖掉的，我就地分给帮忙的弟子了。走。演技有进步，3分无辜，7分真诚。我腿都软了。全宗搜查完成，所有杂役和洞府，包括内门弟子的储物袋也已清查，没有发现踪迹。360块极品灵石，不是1块2块，是360块，不可能凭空消失。偷灵石的人一定进过密道，知道密道的人，除了我，只有历届监考官。去查所有监考官这2天的行踪，还有你说的那个杂役，查他的有关的一切。是。卖货赚了310块灵石，扣掉成本30块，总共有将近500块中品灵石，外加地砖下面的360块极品灵石。怎么花？先把60块房贷还了。这次要是钱老道再改数字，我就把灵石全换成实物，他改不了的东西。然后呢？道王写的，不要把所有东西藏在一个地方。你说，如果他查不出来，他会怎样？钱守一这个人，他怀疑谁不需要证据，迟早会找到你头上。在那之前，你得准备好退路。贿赂我准备好了，但先去还洞府袋，我要亲眼看看他的脸。我
我来还翠微峰一室一厅的洞府袋，60块中品灵石，请查收。李平安，最近发财了？长老说笑了，弟子只是在秘境里做了点小生意，赚了点辛苦钱，刚好够还贷。小生意。据本座了解，你在秘境里卖了一份防坑指南，定价5块灵石，整个秘境300多名弟子大半都买了。你这个辛苦钱，少说赚了200-300吧。长老算得真清楚，不过刨去成本，还有被监考官没收的那部分，也就勉强凑齐房贷。秘境试炼最后一天，阵法核心360块极品灵石，1块不剩。你知道这件事吗？阵什么核心？我秘境快关的时候就跟着大部队传送出来了。有人看到你往秘境深处走过，是吗？承认去过，但不承认进去过。有个客人说他在那边迷路了，花10块灵石请我当向导，我就带他走了一段，不过没走太深，那边妖兽太多。60块中品灵石，数量正确。收了，记上李平安、翠微峰一室一厅，本月账清。多谢长老，那弟子告退了。李平安，你最好说的是真话。他刚才眼里有杀意。他不敢，他现在没有证据，而且这是他一个人的秘密，他只能偷偷查。他迟早会查到是你。我要让他查到的是一桩他藏了不知道多少年的贪污案。这刘颖石把密山地宫账本详细信息都记录了下来了，够钱老老喝一壶。我把刘颖石复制了3份，1份藏在暗格，1份贴身携带，第3份，第1份自己留着，第2份万一被抓住，可以拿出来谈判。第3份，如果我都出不去，这棵树的树洞会在100年后腐烂，石头会被人发现。从禁地丢涨停草到后面秘境核心被拔，2次李平安在附近出没。他是谁的人？宗门长老会派来的，还是太上长老的眼线？查到底，包括他母亲。如有问题，连坐。学会这个阵法控制。如果你把核心重新接入阵法，原来的吸灵阵反而会成散灵阵，就可以把之前吸收的所有灵力全部还给那些弟子。教我。 500块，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灵石。钱长老不敢提吸灵阵，那是他的把柄，他只能说是宗门财产被盗。他还没确定是你干的，但快了，王管事那帮人恨不得把你卖了。长老，弟子有重要线索，李平安那个杂役，他在秘境里摆摊卖货，赚了一大笔灵石，而且有人看到他跟一个监考官说过话之后，就往秘境深处走了。你有证人吗？有，秘境里一个内门弟子，他亲眼看到李平安帮一个迷路的弟子带路，带到了秘境深处。把那个证人带到茶室，本座要亲自问他。弟子参见钱长老。不必紧张，本座只是想问你几个问题。在秘境里，你是不是找过一个叫李平安的杂役带路？是的。 我在东边密林里迷路了，花了10块灵石请他带路，他挺专业的，走得很稳，把我带到了安全区域就回去了。他把你带到了哪里？具体位置我不太确定，但应该是在秘境中部偏东，靠近灵泉瀑布那边。他带我走了一段之后，就折返回去了，从头到尾他都跟我在一起。你确定他一直跟你在一起？ 确定，我带了一块计时罗盘，从请他带路到回到安全区时，大概用了半个时辰。这段时间他一直在我视线里。不对，他肯定不是一直。你可以走了，今天的事不要外传。方向不对，时间不对，证人不在场，你没有一条证据站得住脚。可是长老，他一个杂役哪来的那么多灵石？这本身就不正常。灵石来路不明。 顶多算个投机倒把，宗门律法没有禁止杂役做生意，你能告他什么？告他太会赚钱？这个杂役要么是无辜的，要么就是比你们这些废物都聪明。
对，把灵石按八卦方位排好，核心放在正中央，记住口诀：吸灵者逆，散灵者顺。你要做的不是吸取，而是释放。这就是反向散灵。对，用这个方法可以把核心里的灵力全部散还回去。李平安，功德阁传唤，立刻开门。什么事？钱长老有请，但如果你不去，就变成抓捕。带路。坐，别紧张，只是聊聊天。长老找我来是为了什么？李平安，本座查了你2个月，从你第一次被推收开始，到你在秘境里卖货，你是个聪明人。聪明人应该知道跟什么人合作，不该跟什么人为敌。长老想说什么？秘境核心极品灵石在你手里，本座不关心一个杂役怎么做到的，只关心你愿不愿意把它还回来。还回来，既往不咎；不还，你母亲在灵兽园工作，年纪很大了吧？钱长老，您说我不该与您为敌，但您好像忘了，从一开始就是您在与我为敌。催手指和通货膨胀60块灵石，栽赃陷害哪一件是我先挑起的？那是公事公办。那我这也是私事私了。如果长老没有别的事，弟子告退。另外，我娘如果有任何意外，我会让整个功德阁给她陪葬。这不是威胁，是承诺。李平安，你以为本座不敢杀你？杀一个杂役，对本座来说像碾死一只蚂蚁。只不过，你的命对本座还有用。那您最好留着我的命，因为如果我不回去，有人会把您在地宫里的账本送到太上长老的案头。什么账本？您自己写的账本，灵力抽取量、弟子名单、入库记录，每一页都有您的章。这份留影石我复制了3份，我死了，3份都会送到太上长老手里。你开个价。我提3个条件：第一，把我娘在灵兽园的活换成文书岗，不用再推粪车；第二，全宗门杂役的洞府带利率调回天元历400年的标准；第三，往后你我互不纠缠，井水不犯河水。你一个杂役居然跟本座谈条件，你有资格吗？没有，但我有算盘，你有账本，这就叫公平。行，3个条件本座答应了，你可以走了。你居然敢跟前手一叫板！他刚才可以杀我，但他没杀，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那3份留影石，他还没找到另外2份藏在哪儿。只要他找不到，我就安全；一旦他找到了，我就完了。我的腿还在发抖。你已经纵做得很好了。1万年前，魔界3巨头在前手一面前都没你这么硬气。他答应的3个条件，我不信他会兑现，所以我得先动手。娘，儿子这几日可能会出趟远门，您在灵兽园保重身体，别太操劳。洞府里有一张清账凭证，房贷已经还清了，以后每个月会有人给您送灵石做生活费，是一个朋友帮的忙。儿子不孝，不能常陪在您身边，等这趟远门回来，带您搬去一个好一点的洞府。像遗书？不是遗书，是保障。如果出了意外，这封信会和我床底下的灵石一起送到我娘手上。你现在比一些小宗门还有钱。这个洞府等我回来，给他挂个新牌子。什么牌子？李平安故居。平安这是要去哪儿？站住！来干什么？我来还债，叫钱长老出来。李平安，你的房贷不是已经还清了吗？还来干什么？弟子不是来还自己的债，弟子是来替全宗门的杂役还债。功德阁账本上所有杂役的洞府贷，今天我替他们还，请钱长老当众划账。他疯了，他哪来那么多灵石？你这是在玩火！长老，您有2个选择：一，收了这些灵石，划掉所有杂役的欠款，大家各退一步；2，您拒收，
我就把这些灵石的事儿原原本本的讲给他听。功德阁收下这笔款项，账房立刻清算所有杂役弟子的洞府带余额，一律化零。小子，你刚才把300多块极品灵石全扔出去了，现在你又是穷光蛋了。不穷，床底下还剩200多块中品灵石，而且清账凭证是真的，全宗门杂役的洞府带清零，很值得。今天一个杂役用本座的灵石在本座的大厅里逼本座免了全宗门的债务，你有什么想说的？属下无能，请长老责罚。他今天敢这么做，因为他手里有3份流影石，1份在他身上，1份在洞府里，第3份不知道藏在哪儿。找到第3份之前，不能动他。但从明天开始，我要你们把他逼到绝路，逼他犯错，逼他把第3份流影石拿出来用。一旦他拿出来了，你们就跟着他，找到第3份的藏匿地点。如果他一直不拿出来呢？那就逼到他崩溃为止。昨天刚免了房贷，今天又来新税，又是全杂役去陪绑，他在试探我。平安哥，不好了，你娘被调去给铁甲犀牛洗草了，那活太重了，刚才差点被犀牛踩到。没事没事，就是扭了一下。哎呀，那犀牛脾气不好，撂饺子。娘，别干了，今天就去办病退手续。不行的，功德阁规定，杂役家属不干活就不能住杂役宿舍。娘不想拖累你，帮我照顾我娘，我出去一趟。钱长老不见客。钱长老，您昨天答应我3个条件，今天您就出尔反尔。附加税是宗门财务委员会的决定，不是本座一个人的意思。你母亲的调岗是正常的工作轮换，人人有份，不是针对你。哼，好，宗门财务委员会的决定，那就是没得商量了。各位杂役同僚，各位内门弟子，功德阁说附加税是财务委员会的决定，但我知道另一个决定，钱长老在地底下修了一个西灵阵，抽走你们的灵力炼成灵石，然后拿着这些灵石放贷给你们，再收你们的利息。拿下！那上面那是我的名字，他抽了我3成灵力，我也是。我一直在纳闷，为什么修炼速度越来越慢。李平安，你这是找死！是您先动我娘的，这份流影石当众公开了，杀了我也改变不了所有人都看到了的事实。小子，这一闹没退路了。早就没了，从他动我娘开始。都给我住手！这里不是菜市场，那账本是假的。钱长老，您刚才不是说那几页账本是伪造的吗？那您敢不敢让大家看看，功德阁地底下有什么？功德阁地下是宗门金库，那是宗门重地，岂是你一个杂役说看就能看的？宗门金库，这上面吸的是谁的灵力？这些极品灵石是从哪儿来的？您给大家解释解释。那是秘境，我们进秘境试炼，原来是被当成了灵石矿。你以为公开这些就能扳倒本座？拿了本座好处的人不计其数。你今天闹这一出，得罪的不只是本座一个人。我知道，但我不在乎。我只知道，您今天必须给所有人一个交代。诸位，你们想要交代？好，本座现在宣布，功德阁所有账目透明公开。但在此之前，这个杂役偷盗秘境核心，按宗门律法当诛。小子，他们有16个人，硬打打不过，用那个引爆核心的威胁。都别动！这颗灵石是西灵阵的核心，上面还连着功德阁的主阵法。如果我现在把它捏碎，整个功德阁都会塌，包括金库、账本，还有所有藏在里面的秘密，全部化为灰烬。你疯了！功德楼下埋着宗门1000年的根基，毁了它，你自己也跑不了。我不需要跑，我本来就没打算活着出去。您说的对，我就是一个杂役，我的命不值钱。但您不一样，功德阁是您的命根子。地下那个西灵阵是您花了上千年才建成的，跟我一起埋在里面，您舍得吗？他在算这笔账值不值，别给他时间算清楚。
继续逼他。钱长老，刘影石上的画面我们都看到了，你抽我们的灵力，炼成灵石，再放带给我们，你才是贼。李平安偷了你的阵法核心，但他偷的是你从我们身上榨出来的东西。对，灵石是我们的灵力炼的，灵石是我们的灵力炼的，偷的不是宗门财产，是还给我们的。李平安替我们还清了房贷，他是我们自己人，谁敢动他？一群忘恩负义的东西！好，好，好，既然你们都站在他那边，那就一起死吧！杀了我，核心就爆炸，整个宗门一起变成废墟，您的烂账永远平不了。把核心放下，本座放你走。您上次也说了3个条件，第2天就反悔了，您的话不值钱。小子，老夫的魂力快撑不住了，再拖下去，老夫就挡不住他的威压了。剑老，引爆核心能炸碎那根柱子吗？能，但你自己也会被炸成碎片。不用引爆核心，用你的剑能劈开吗？能，但要耗尽老夫1万年积攒的全部魂力。劈完这一剑，老夫可能会沉睡很久，也许几个月，也许几年，也许永远醒不过来。那你还愿意吗？1万年了，本座被关了1万年，出来遇到了一个疯子，但每一件事都让本座觉得这辈子没白活。小子，记住这一刻，这就是1万年前本座真正的样子。这一剑，敬天下所有的欠债人。这是欠账烧了！平安，你做了什么？剑老，灵气柱塌了，欠条全烧了，是李平安干的！李平安，李平安，李平安！完了，全完了！太上长老，这把剑是谁给你的？捡的，从一个死人旁边。这把剑老夫认识，1万年了，没想到还能再见到他。谁来告诉本座这里发生了什么？老祖，这个杂役他偷了秘境核心，毁坏了灵气柱，煽动弟子叛乱。弟子拼尽全力阻止他，但还是没能保住功德阁的根基，请老祖明察。钱长老所言属实。老祖，这个杂役叫李平安，他从秘境里偷了阵法核心，今天又持剑冲进功德阁，毁坏了灵气柱。你有什么话说？老祖，他在撒谎，但我不打算用嘴辩解，我想用证据。这颗流影石里有全部影像。钱守一，这些是你做的？是我做的。1000年来，内门外门杂役所有人的灵我都抽了一份，但我不是为了中饱私囊，我是为了宗门。灵石不够，资源不足，我只能用这个办法开源节流。开源节流，所以你开了西灵阵，从弟子身上抽灵力炼灵石，然后把这些灵石放贷他们，再收利息，最后进了你自己的金库。这是开源自福吧？宗门律法第720条，贪污灵石超过10000遍者，废去修为，打入戒律堂地牢，永不出狱。钱守一，你触犯的不止这一条，即刻废去修为，押入地牢。功德阁账目由长老会重新审预。李平安，你毁坏了宗门灵气柱，按律当罚，但你所毁之柱本身已是赃物，功过相抵。你破获宗门贪腐大案，保全了宗门根基。说吧，你想要什么奖励？升入内门，绝世功法，
还是前手一留下的那些灵石，本座都可以给你。老祖，弟子什么都不要。什么都不要？老祖，弟子从一开始就不是为了什么绝世功法，什么内门地位，弟子从头到尾只是为了一个东西，我想要我的洞府永久产权。弟子只求这个，请老祖恩准。洞府永久产权，准了。没有催收，不用去秘境拼命，这才是修仙该有的样子。本座居然沦落到跟你一起躺平，传出去，3界都要笑话。李平安，太上长老召见。今天不是审讯，只是聊聊天。李平安，本座观察了你很多天，从你在禁地那一夜开始，你身上没有灵力，修为几乎为零，但你做到了内门弟子都做不到的事。运气好？不是运气，是心性。你在最该绝望的时候没有绝望，在最该贪婪的时候没有贪婪。你本可以拿走前手一的金库，那些灵石够你花一辈子，但你没拿。本座不收徒，但你是个例外，跟本座入内门修行，100年之内可成金丹。老祖，弟子很感激，但弟子不想成金丹，也不想进内门。为什么？潜心求强是修行，相守人间亦是修行。仙途万千，不一定非要奔赴云端顶峰。我想走属于自己的凡道，将余下时光好好留给我想陪伴的人。这是聚魂丹，可以帮你那把剑里的老东西恢复一些魂力。他劈灵气柱那一剑耗尽了1万年的积累，不吃药的话，可能要睡上几百年。多谢老祖。本座还有一个请求，功德阁需要一个新的人来管理，你愿意吗？老祖，弟子不是管账的料，而且弟子不想变成第2个前长老。功德阁欠了全宗门一笔债，不是灵石，是信任，需要一个人把信任还回去。你可以的，不需要你搞什么高深的财务手段。弟子愿意试试，但有一个条件。说。功德阁从今天起不再收杂役的洞府贷利息，已经收了的按账单退还，不够的灵石从前手一的赃款里出。准了，全准了！你小子比本座还会做主。监理，就凭你，你看得懂账本吗？看不懂，但我知道什么是不公平，这就够了。老祖说这瓶聚魂液够你吃100年，省着点用，我每天给你滴3滴。哼，算你小子有良心，100年算个啥？等老夫完全恢复了，带你去找更好的宝贝。平安哥早，今天功德阁有新通知吗？没有，最近只有好消息，下个月开始，杂役月薪涨到1块中品灵石。你每个月给杂役涨灵石，怎么不给老夫涨分成？你3我7，合同签了的。再说你现在吃的聚魂丹，1块灵石1粒，全是我的钱。天裂了，这不可能！天裂是飞升时的异象。剑老，我有一种很熟悉的感觉。老夫也是，这种金光，这种威压，1万年前老夫被封印之前见过一次。南天门，恭喜李平安道友，经仙界城管队人才眼计划综合评估，您已被录取。等会儿，仙界城管大队人才引进，我什么时候报名了？您将于下月朔日卯时至南天门城管大队驻坟间办事处报到，报到时请携带3000仙玉作为工位押金。3000仙玉，工位押金不可用临时抵扣，不接受分期付款，逾期未报到者按拒聘处理，将记入个人仙籍档案，影响后续飞升审核。仙界城管大队祝您前程似锦。剑老，你刚才说1万年前你见过这种金光，
你是不是知道什么？这个嘛，当年仙界城管大队初创的时候，面向3界招募第一批队员。老夫闲得无聊，去报了个名。他们发了一套制服、1块令牌，还有宿舍钥匙。然后老夫觉得太无聊了，就跑路了。制服丢了，令牌当了，宿舍钥匙融了，打酒喝。所以，你不仅逃了城管的编制，还变卖了公物。那时候不叫变卖公物，叫盗王本色。他们录取我是不是因为你？有可能。老夫刚才看了一眼令牌背面，在押金那一栏下面还有一行小字：前任担保时见老再逃。也就是说，他们把你当成了追回老夫的突破口，你这份编制是连带责任。怎么上天了还要打工啊？我以为飞升是去享福的，我刚拿到永久产权，摇椅还没躺够1个月。往好处想，南天门城管的编制那是3界公认的铁饭碗，福利据说不错。剑老，仙玉和灵石的兑换比例是多少？1块仙玉大概等于100块上品灵石，你自己算吧。走。去哪儿？去凑押金啊！3000仙玉，够我还到下辈子了。我去天上打个工，赚够押金就回来。这次只是押金，应该不难吧？不难，不就是3000仙玉吗？老夫教你怎么在天上搞仙玉。哼，先说好，分成照旧，你3我7，税后。喂，都到天上了，还给老夫3成？我叫李平安，别人飞升是去享福，我飞升是去还债。